这是我们的协作机器人，现在来讲解一下操作说明。需要把电源线接到这个380伏的控电箱，分别是红、灰、黑这3根火线，然后再接上这根地线，接到地线排。这个是机器人的控制柜，然后我们需要打开控制柜，将这2根信号线分别接入。这根是焊机的信号线，这里就只有3根线。这一根是控制柜的电源线，需要接入220伏电压。这2根分别是信号线，2个不同的插口。然后这根送湿管，送湿管的话需要接到这个接头。然后这根是气管，我们根据焊接不同的材质，分别再接入不同的气体，保护气体。这是送湿机，这是送湿盘。后续根据不同的需求，需要更换不同的直径的送湿，然后的话就需要把这里拧下来，然后再把送湿盘拿下来更换，然后再进行安装拧紧。这个是气体类型、焊材类型、焊实直径、焊接方法、焊接控制。一般我们气体用的是2氧化碳或者是这个 MAG 混合气体。焊材类型分实心碳钢、实心不锈钢。焊实直径有 0.8、1.0、1.2或者是定制的直径。焊接方法一般都选择直流。焊接控制一般都是选择2步。这根线是焊机的负极线，连接工件。这根是焊机的正极，连接枪头。中间这根线是焊机的电源跟信号线。我们将焊机的电源线接好之后，然后再将这根焊机的信号线插入它的信号端口，然后再打开焊机的空气开关。好，焊机上电。焊机上电后，再把控制柜电源打开，才可以开启控制面板。这个是我们的操作屏幕，这个是急停开关，发生突发状况可以按下去。这个是我们的这个操作面板的开关，按下去通电。这个界面默认是中文界面，然后后续可以进行多种语言的切换。需要这5个圆形同时显示绿色才能进行下一步。这5个圆圈全部变成绿色状态后，我们才能进入系统。现在点击左下角系统设置，然后没有密码，直接点击登录，然后再点击左下角点击系统设置，然后这里有语言，我们在这里进行语言切换。目前有3种语言：中文、英文跟日文。接下来我们进入系统，点击系统，一样的没有密码，登录，然后点击预览，然后再点击系统里面，这里可以切换英文，点击确定。现在就是我们的那个系统的操作界面。然后如果需要创建工艺的话，就点击这个工艺，然后再添加工艺，然后工艺名称可以自己选择。工艺示意图，这里有7种图案可以自行选择。然后工艺材质有碳钢、不锈钢、铁、铝合金，还有其他。焊材质的厚度可以自行选择，1到30个厚。然后这个焊脚的尺寸1到30。工艺的话有基础工艺、百弧工艺、多层多道工艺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基础工艺的设置参数。一般参数的话，更改电流、起弧电流、焊接电流、收弧电流，还有就是焊接速度，这4个。
如果基础工艺切换为百弧工艺的话，除了这几个工艺之后，还需要设置频率、振幅、左停留时间、右停留时间。接下来我们讲解焊接，点击焊接，点击灵活焊接，然后这里就是编程界面。编程之前首先要选择工艺，工艺的话就是前面所说的自己创建的工艺，然后点击使用就可以调动工艺，然后后面就可以编程。我们焊接的气体有2种，一种是二氧化碳，一种是混合气体。现在我们用二氧化碳来演示焊接碳钢。我们打开气压屏，然后点击控制，点击减气，气压10到15或15到25之间。检查完气体后，然后我们再进行检查这个送湿装备是否流畅。点抽湿，抽湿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按下送湿，看一下它的送湿效果。如果送湿顺滑，就说明我们可以进行焊接。我们这个焊丝流的长度一般是从这个焊枪这里大概是15毫米左右。下面这个点焊可以使两件分离的工件能够进行局部范围的固定。当我们焊接时，需要戴上防护眼镜以及防护手套，进行防护措施。第2点，当我们进行焊接作业时，风扇不能对着焊接台面吹，以确保焊接的稳定性。